台积电重返千元俱乐部之后，可以说意义非比寻常。为什么？今天世聪带我们从四大情境来看，台积电年底要上看1200，带领台股再创新高，是值得期待的呀。对，没错，实际上今天这个台股在台积电的这个登高领军之下，其实又短时间又创了短期的新高。今天的收盘是22858点。比较值得注意的是，因为今天成交量来到了4328亿，已经连续好几天都站在这个4000亿的这个大关，所以看起来的话，量能是回来，人气真的是回来了。另外就是台积电，因为台积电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它我们昨天说有一个所谓的这个未折家的防线，那今天看起来的话是稳站在1000块之上，收了10块，那站在1015块。那也就是说，因为呢，台积电等于就是外资的这个走向，所以外资的如果继续买，因为外资已经连续好几天都是买超台积电，今天外资又买超212亿的台股，又是买了这个台积电，所以我觉得以这几天的这个状态来说的话，台积电只要继续往上冲的话，我跟他讲，搞不好明天我们就可以看到23000点的这个大关就会越过去了。好，那为什么我说明天很重要呢？因为今天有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带动整个今天应该是美股啦，或者说全世界股市都表现不错。主要原因就是因为美光公布财报，他在今天早上公布了这个财报之后啊，突然真的让大家完全吓傻眼。我说吓傻眼，为什么呢？你看哦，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他公布的这个实际值在这边，那这个是市场的这个预估值在这边。那你看哦，市场一如果以营收来说，七十几亿，然后跟76亿，好像增加不多，但是你看他的 QOQ 的成长是13.8%。打败预期的12.4%，然后毛利率36.5%，也比预期要好。简单来说，都是所有的这个财报数字都比预期要好非常多。特别是你看获利这一块，原本是预估是0.86元，就没想到赚了1.18元之多。好，那尤其是他对未来的展望呢，我就像我跟你讲，你绝对会吓一跳。他说。因为呢 ，AI 带动这个 HBM 的这个需求，所以今年是开始步入了快速成长年。好，他怎么快速成长？他跟你说一个数字，他说我们预估呢，啊，去年2023年哦，他说 HBM 的全世界的产值大概是40亿美金。是。那明年呢？就像你知道他说多少？多少？250亿美金。哇，6倍数的概念。对，这是2023年哦。然后这是2025年哦，所以他就说我们明年要开始进入大爆发。对，所以你看他讲了这个数字之后，你不觉得太夸张了吗？所以整个他股价就大涨，他目前盘前至少已经涨了16-17%以上。是，那好，所以我如果今天美光能够继续强势在美股的话，当然明天台股还会继续再往上冲。好，所以重点是在于说台积电，因为10月17号他要法说会。好，所以法说会之前呢有两个重点，一个是这个10月10号公布的这个相关的营收报告，9月营收，再来就是17号的。这个法说好，所以这个时候有可能会突破历史新高的1080块。另外一个就是因为第四季来说的话，业绩是不错的。我们看到以目前为止，如果美光都跟你说这个需求 AI 的 HBM 这么好的话，那一定是 AI 很好嘛。所以看起来的话，它今年年底的时候有没有机会挑战1200块？到时的时候台股应该可以挑战历史新高。所以看起来的话，其实台积电呢，应该还是整个台股能不能往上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主攻部队之一啊。好，我们现在讲到了 AI 盛世台积电站上了浪头，除了晶圆制造、晶圆代工之外，它最重要的是最终端，而且是无可取代的先进封装制程。来告诉我们，那个 CoWoS， 我们先前听说根本供不应求，对，好不容易嘉义挤出了2座厂，对，后来听说大家通通猜错了，对，没错，我跟他讲。事实上，目前为止，影响台积电的不是下游的这个终端需求，是什么？它自己的产能不够，尤其是 CoWoS， 目前为止是要多少有多少。那尤其黄仁勋上次不是还跟这个台积电，甚至还起了冲突，说你就给我一座厂嘛？问台积电办不到，为什么？因为他真的没有那么多产能。不过虽然现在最新的消息是，因为嘉义园区不是一开始挖出来有一些文资产品嘛，那目前为止已经获得了解决，所以接下来会尽速的这个进行。那除了目前为止的这个原本大预估哦，这个嘉义科学园区是2座。做这个先进封装厂，就像你知道，现在的台积电已经说两座不搞啦。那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昨天不是讲到吗？他这边土地非常多，所以就直接跟你说，我未来要8座，从2变8。那所以目前为止来说，台积电已经跟国科会的相关单位提出相关的需求，所以看起来的话，恐怕真的这个地方会有8座 CoWoS 的这个先进封装啊。好，那为什么说这个对台积电来讲非常非常重要？就像我跟你讲，实际上过去一段时间呢，张忠谋董事长曾经说，台湾发展半导体或是晶圆代工是世界独一无二。为什么？我们记得2016年台南发生大地震的时候呢，整个台南厂不是受到很大破坏的时候。
他说一方有难八方来援，他希望说所有的支援部队呢在一个小时或者两个小时之内能够抵达当地。那所以呢，你看，所以南科很重要嘛。那好，那嘉义为什么要在这个地方设这个非常重要的？我们讲嘉义刚好在这个地方，那目前为止嘉义是未来先进封装的产能。好，那我们看这个台积电的这个先进制程呢，在新竹，然后在中科有这个一奈米，然后在南科，在这个高雄都是这样。你看中间地带是不是就是嘉义？是。所以等于是说，他们都生产晶圆之后，他们都可以把封装送到嘉义去。对，而且嘉义它又在高铁站旁边，整个人员的往来是相当方便，对，交通往来也相当的方便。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为什么嘉义这次未来会变成是台积电的真正的封装中心？如果你从它的地理位置来看的话，是一个绝佳的这个位置。好，我们今天晚上在讨论 CoWoS， 台积电目前在 AI 盛世大杀四方的这个独门秘技，原来一开始的开始是张忠谋在内忧外患当中，对，不得已的方法当中逼出来的、啊。对，我们就讲，事实上今天台积电能够享有这个所谓世界级的竞争力，当然跟张忠谋董事长有非常重要的关系。我们昨天讲到，在铜制程还有0.13微米呢，对，拉开了跟联电的这个差距之后，是，其实还有一点是，事实上他日后能够打败三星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什么时候呢？在2009年的时候，我们到2009年，当时台积电不是内外这个交迫嘛，甚至这个原本张忠谋董事长的蔡立行的接班人都因此去职了嘛。去职回来之后，张忠谋回来之后，他说当时的景气真的非常糟糕，没有人能看得出来未来的景气怎么样。就张忠谋当时这样回来做了一个决定，他说我们要倍增我们的资本支出。他于是就是说，我们对这个2012年的资本支出，我们倍增原本一年大概二十六二十七亿，他说我们这一年要增加到59亿啊，然后就说我们要全力押宝所谓的28奈米这样一个方案。所以他当时的扩大量产这个28奈米，哎，没有需求，但是他愿意砸这么多钱。那尤其是一个重点是，因为当时的28奈米呢有两个技术的这个状况，一个叫做前闸极的技术，一个叫后闸极，就是这三个字。什么叫前闸极跟后闸极呢？就是线路的往来的时候，你到底要从晶片的前面这个电源出来呢，还是用后面电源出来呢？就没想到蒋尚义认为说后闸极这个方案会比较好，那跟三星的这个前闸极两个完全选择不一样哦。就去想想，这一次台积电又赌对了，押对了，所以又赌对的时候又领先整个三星，所以是真的第一次在28奈米的稍微领先一下三星，不然过去呢跟三星的制程都一直在伯仲之间。是，好，那我们就讲这个2011年开始量产这个28奈米之后，你可以看28奈米的这个支出，28奈米的营收就开始在这边增加。好，那你看，实际上第一年来说就达到1.5亿美金，那这个约莫是折合新台币43亿，然后到2016年的收入是占25%，市占率约60%。我跟你讲，28奈米到底多重要呢？就像你知道吗？现在全世界的主流的产品就是28跟40奈米。记不记得28奈米被讨论最多是什么时候？对。不是2年前、3年前那个车店全世界缺到发疯的时候，就是28奈米，大家想说怎么这又不是最先进的制程，怎么缺成这样？对，28奈米就是我们现在台积电到熊本厂设的其中一个制程，就是那是非常重要，是到现在为止都还在用。好，那为什么呢？因为是让这个28奈米可以用到什么地方？你说行动装置可以用，然后包括说像这个高速运算里面也可以用，然后汽车电子也可以用，物联网也可以用，等于是目前为止我们四大制程里面来说，你可以讲28奈米都是在这里面的一个状况。也就是说，其实呢，28奈米到目前为止还是非常好的一个技术，就台积电还是可以获利。所以那这个28奈米之一对台积电有多重要？另外一个第二个就是刚才俊相提到了这个所谓先进封装 CoWoS 的这个技术。好，那 CoWoS 这个技术到底是怎么来呢？我们先跟他讲，实际上是在2011年的这个第三季的法说会的时候，当大家都那时候还是老帅张忠谋在主持这个法说会。然后很多投资人就问他，哎，未来的景气怎么样怎么样之后，他就说，哎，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宣布。大家说你要宣布什么事？难道是你要退休还是干嘛吗？说没有，我们现在准备要开始进军封装产业。大家当时有点吓一跳啊，为什么吓一跳？因为第一个，因为他有这个封装的伙伴啊，日月光啊，细品啊，那你这样你怎么可以抢人家生意啊？抢同业的这个状况吗？而且他们就说，因为什么？因为我不知道台积电呢，它的这个人力成本比较高，台积电的薪水，这个晶圆代工人员的薪水跟所谓的封装的薪水这差很多啊，
但问题是你人力成本这么贵的时候，那怎么办呢？你要你产品要毛利够高啊。是，封装我跟大家讲，封装的毛利大概了不起30%。他们就说我们毛利要至少50%以上，那你能够做得出来吗？而且当时呢，三星跟 Intel 还有很多专利来说，他们名列全球第二跟第三，就是你进来这个先进封装里面，你根本没有拼面啊。但是呢，你知道张忠谋董事还是说我们就是要进军就对了。好，那你看。他2011年宣布的时候呢，大家想说，好，那你是今年才开始进入吗？没有，事实上在当时呢，讲这个台积电的张忠谋董事长回国的时候，他又把蒋尚义请回来，所以蒋尚义才会有这个后闸级28纳米这个研发。同时之间呢，蒋尚义又跟这个张忠谋董事长说了一件事，他说呢，哎，董事长，我们未来的这个所谓摩尔定律啊，就可能会来到一个相对应的这个瓶颈。虽然认为先进封装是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技术，就这样他。这个蒋尚义跟张忠谋这样一讲，张忠谋就说没有错，我也这样认为。实际上 ，CoWoS 呢，最早是谁在做呢？是台积电跟这个日月光，他们在2002年跟2003年就开始在做了。只是说，俊相，有时候呢，你走在太前面的时候呢，这个市场根本完全没办法接受嘛。所以后来研发到一半之后，后来台积电就说这个技术根本没有人用，所以后来就放弃。那后来为什么台积电要进军封装呢？我们几年前的时候，不是有这个美国的凯雷集团曾经要收购日月光吗？那当时如果真的日月光假设被收购的时候，那台积电就没有封装的伙伴。所以对台积电来讲，他认为说这种所谓先进封装的技术，我一定要牢牢的掌握在手上。这样我们讲 AI 对台湾来说真的是成也 AI 啦，但是你要说会不会败也 AI， 这是我们不希望看到一个状况。为什么？因为事实上这个亚银已经把我们台湾2024年的 GDP 呢，从3%的成长率呢，修正到这个往上修到3.5%。是，他说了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台湾的出口非常强劲。我们看到这几个月的确，我们台湾的出口都是 YOY， 这月增率都是在增加的。不过他有点出几个隐忧，我觉得目前为止是没有发生，但是我们必须要留意这个人家警告我们什么事情。第一个，他说呢，我们的 AI， 我们出口过度集中于 AI 产品。第二个就是地缘政治，然后再来就是中国经济疲软的问题。虽然有隐忧啦，不过我觉得呢，至少我们是还能还上修了这个经济成长率，我觉得还是好。只是说那种隐忧，我们要注意到底会不会真的发生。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俊相又来了，谢谢大家，是你们的订阅数加持了我们，让我们在4月6号中午过后破100万了，多不容易！你知道每一天晚上9点到11点他在播的时候，我要盯着直播人数升还是跌，一觉醒来我要去看有多少人来点阅。一段时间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最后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Come on, come on, come on.